这个任期才剩几天，但是每一天我都还要珍惜。随着郑丽文即将入主主席的任期进入最后倒数，选完隔天出席抗战座谈会，他预告自己的下一步。我想我最佳的一个角色是永远的志工，需要帮忙的我一定全力帮忙，把我们的经验传承下去。我是一个很轻松的心情，不用再承担主席之重。此刻朱立伦脸上只有笑容，但郑丽文以黑马之姿虏获基层党员，突破重围，却有党内忧心，恐与主流民意脱节。例如，战斗篮球照康就发文写下，这届党主席只要稳住当前局势就好，平稳过渡到2026、2028，千万不要出花样、扯后腿。如果党中央跟地方立院党团各行其事，道不同，不相为谋，你玩你的，我玩我的。国民党当务之急是要让党意靠近民意，不可距离主流意见太远，要非常努力加大改革力道，消除降低亲中力量，否则会认不出党中央。中央党部将成为党主席一个人的武林，不免令人联想到洪秀柱时期与党团成员在中常会上演的多头马车。我觉得不宜的。如果都要法庭相见的话，从去年换柱我就可以法庭相见啦。迎接这位非典型主席的出现，蓝营民代忧心历史重演，但也有人认为要再多给他一点时间。这我想新任党主席出来之后，大概会混乱一阵子嘛，这是难免的。那么是不是表示说郑丽文当选之后就一定大家都不会参与，或者是消极以对？我倒觉得不一定。欠缺多元的声音，然后让党中央变成小圈圈的领导下，反而不见得对于党籍的民意代表或者是在第一线作战的人是一件好事嘛。会有一些期许，会有一些担忧，但是我觉得最重要，大家能够团结努力，年轻朋友多加油啊！少担忧，多加油。大权交接磨合是必经之路。朱立伦的忠告是党内青年要争气才有出路。TVBS 流出来叶慧台北报道。廉价的拿红色标签作为政治斗争的工具。被问到怎么撕开红色标签，国民党主席当选人郑丽文铿锵有力，但没有正面回应。巧合的是，支持郑丽文的国民党前秘书长李乾龙。穿着白色衬衫，开心合影。李乾龙在18号党主席投完票后，就到江苏的昆山汇聚寺拜妈祖，进行两岸交流。这时间点很巧妙。我这次主要是来参加他们这个点灯的仪式，所以1个多月以前他们就邀请了，很单纯的一个宗教活动，强调是既有规划，勿联想。尽管党主席选举落幕，绿营继续猛攻中共境外势力介入。有党政人士发现，攻击郝龙斌的海量假账号、AI 假影片多来自中宣部、统战部，预算规模更是亿元等级。且北京方面选前有做成支持特定候选人结论，定调4字合轨同拍。条文去规范所谓境外势力针对国内的社团或政党内部的选举。毕竟国安局长先前透露，查动作一半账号在境外。另外，这贺电发出时间是否因为中共另有想法呢？直到郑丽文当选隔一天，国民党中央19号午间收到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发来贺电，重申9·2共识与反台独，并推进国家统一。郑丽文回应，两岸同为中华民族，促进台海和平。但对比上一次朱立伦当选，这一次国民党没有提供文本。摊开过去，从2015年的朱立伦、洪秀柱到吴敦义，都是当天就收到贺电，直到2020江启臣当选没有收到，但隔年朱立伦再次选上，隔一天习近平发贺电。中共是非常了解过去郑丽文相关的一个立场言论的，这些我相信都是北京所期盼看到的一个路线方向。是否借选，绿营认为轨迹很明显。TVB 新闻崔东曲、林轩台北场报道。从两个音乐圈被视为最热门人选，到后来的不参选，此刻卢秀燕对新任党魁献上祝福。我要恭喜国民党新任的党主席立文恭喜当选任重道远党主席选举已经结束了那所以为了国家，为了人民，让我们团结前进。只是这一生团结，目前要实现或许不容易，连郑丽文自己也心知肚明。选举的结束就是我们团结一致的开始。但我们不只要团结国民党，我们还要团结在野，我们甚至更要团结全台湾。毕竟郑丽文被视为亲中派，再加上这一次选举党内厮杀激烈，尤其台北市党部代理主委戴锡钦在郑丽文当选后随即请辞，遭解读开第一枪。我们也会希望说郑丽文能够快速的去修复跟其他阵营之间的关系，也应该赶快
去拜访我们的一些县市长的候选人。但郑丽文的压力之一，有没有可能在立法院？郑丽文脸书抛出当选感言，至今只有徐小新一位立委去留言祝贺。国民党团总召傅崐萁虽然发文恭贺，但特别强调国会沟通无空窗期，每个立委都有高度自主性，还点名过去4年跟朱立伦党主席沟通无碍。主席如何跟社会对话当中，可以不要让大家完全就是只是往这方面去，然后让我们的标签被粘得更紧。与此同时，郑丽文的考验还有对美对陆论述，不管是对于对外工作、外交或者两岸，基本上还是会顾及比较务实或是比较中庸的一个道路这样其实是比较安全的。选举结果反映国民党基层党员期盼，但如何扩及到支持者和中间选民，能否把饼做大，挑战已经开始。TVBS 新闻李承佑、李国珍、刘欣婷小组台报道。大开金嗓唱柯文哲的竞选主题歌曲，黄国昌亲自来暖场，回到本命区细致，跟子弟兵陈宇杰成立联合服务处，甚至原本还安排了神秘嘉宾拍片祝福。昨天本来要拍一支片子，在现场公开播放，但是后来律师担心因为现在有很多限制。活动现场，黄国昌麾下4大金钗齐聚。2026新北市选战野心勃勃，正逢国民党新任主席郑丽文当选。黄国昌透露，开票当晚就跟柯文哲讨论如何推动联合政府。其实昨天晚上我是跟柯文哲主席在一起的。那针对联合政府接下来推动的步骤以及时程，我们昨天晚上有进行非常缜密的讨论，从来就不是以位置的分配来当做主要的着眼点，把彼此之间我们有哪些一样，哪些不一样，哪些可以共同的合作，我们都会开大门走大路。但郑丽文可是放话，2026新北市长必是国民党，互信基础恐怕不足。不过黄国昌倒是先跟郑丽文攀起关系，算是我在台大的学姐那以前在所谓的改革派社团的时候，其实就已经跟丽文有碰过面了。递出橄榄枝，第一时间也送上祝贺花篮。只是民众党中央委员蔡壁如比起黄国昌跟郑丽文交情更好，过去反罢免宣讲多次同框，有没有可能担纲蓝白合的沟通桥梁？又或者是因此让黄国昌忌惮郑丽文，帮忙瞧什么2026的什么蓝白合？我觉得我都不会去做这种事情党对党自然有党的机制。郑丽文当选国民党主席，对民众党而言充满未知数，只能先静观其变。TVBS 新闻刘顺伟、蔡表新闻采访报道。我怕到时候投降的第一个是你，第二个是蔡英文国民党主席投票前4年前这段质询又被翻出。当时还要拜托我给你助选，还要拉着你的手喊动算，我真觉丢脸。时任院长的苏贞昌气到跳脚，毕竟郑丽文是民进党学运出身，如今当选国民党主席，网友制作图卡，竟然发现台面上的3党党主席，国民党郑丽文、民众党的黄国昌都是绿营出身。中国国民党的党主席从来没有绿营出身的，绿营出身的这个郑丽文，他将来在对抗绿营之间呢，我相信为了生存，他出手会特别的重。但曾经的盟友当选，民进党静悄悄。在国民党正式宣布后，约1个小时，仅在脸书发文，要给郑丽文2个期盼，1个提醒，希望国民党勿将政党利益置于台湾安全之上。看到许多国民党的人士也示警了所谓中国介入台湾民主内部运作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我想接下来在立法院里面强化台湾的国安法治修法，这是一个刻不容缓的议题。但国民党随后在社群回击：“您哪位有够呛？”对此，民进党还没有回应是否因为郑丽文这一次被控是对岸支持对象，党中央没有多做表示善意，且目前也没有祝贺规划。不过看看过去2016年洪秀柱当选后，当时兼任党主席的总统蔡英文有发声明祝贺。2021年由朱立伦接下党魁，蔡英文送上花篮及贺卡，写上克服众望。对比这一次，在中共介选的疑云之下，台湾的其他民主政党对于国民党党主席的选举结果，当然仍然有所疑虑，有所保留。白话文就是对亲中色彩的郑丽文当选蓝营党魁有很大疑虑。TVBS 新闻崔仲晴、云轩台北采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